这一觉睡得真得劲儿，小芳真两个人。晒痒痒了，大爷。晒痒呢？我听说你大姑给你介绍个对象，怎样了？啊，你说那村西头小伙啊，我没看呢，我寻思自己家一个屯子的不太想找。差不多1钟了，到时候大爷喝喜酒去。喝喜酒肯定叫你大爷，给我捡块豆腐，大爷。走。好。就剩一块了。就是1块了。现在豆腐他的豆腐纯熟的豆腐卖的可快了。哎呀，你家豆腐就最好了。你今天没喝点啊？现在喝点。喝点行，喝点行。咱小卖部这些生意咋样？我看人。所以现在还可以，现在不像以前的人了，以前的人现在都在网上卖货，现在年轻人孩子学生少了。那你家也行，也行，缺个油盐酱。我家就是年头开的多了。是我小时候就开到现在家。我走了，给你找去啊。好。俺家小园的碗玉米下来了，一会儿多掰几碎，整个我的最爱玉米粑粑吃。像我身后这些之前的苞米呢，就得脱成粒儿，到时候整大碴粥吃了。哎呀，该说不说啊，还是咱东北黑土地玉米，看看颗颗饱满，金黄金黄的。打好的玉米粑粑放点白糖，倒点豆油。搅拌均匀，给玉米粑粑上放点虾仁儿，再来个大枣，再放点枸杞。好了，进屋烧火，开整玉米粑粑。起锅烧油，葱花搞点，东北大酱搞里，万能13香来点，加入生命的源泉。玉米粑粑放里头，锅盖一盖，敬请期待。太香了吧！上桌开吃喽！开吃喽！先来个枸杞的。又香又甜，又软又糯呀。这纯卤水豆腐，看看颤颤巍巍的啊。太是味儿了啊！来个虾仁儿的，第一口肯定先吃虾仁儿啊。糯叽叽的，哎呀。还有大枣儿。
太好吃了。这豆腐好吃好吃，就有点让我火大了。照于吃。再吃个枸杞的。我就想给这些都吃，但实在是撑的根儿嘎的了。我一会儿出去消消食去，正好剩下这些给我大姑送去。